夸人只会说你可真美，时时用故事词把你的美描绘。夸你的印象回眸一笑百媚生，夸你身材肌理细腻骨肉匀，夸你眼睛巧小纤细眉目盘细，夸你细节瘦如肉体肤如凝脂，夸你气质丰富细若轻云之碧月，飘摇细若流风之回旋，一颦一笑让人怦然心动，又该如何说出心声？